好像好久没有唱这首歌了，当时改完这首歌，好像在鸟巢上有一次，是吧？在鸟巢有演唱过一次，后来也有几年，5年了吧，差不多。一八年开始鸟巢了，现在23年，对，5年了。哇，好久没唱还是挺开心的。 什么歌都能快速的合上，我觉得这才是我们火星有一种感觉，是我们有一种不用说的一种默契。对所有的音乐，只要一到，不管是什么歌，拿起来，哪怕是一首即兴的歌曲，也能随时都可以互动，随时都可以创作。这才是我们火星的该有的样子。 只能说大家的音乐素养太高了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。